내 백성이 나를 떠나 돌아섰지만 내 사랑이 내 백성을 포기 못하니 내 모든 것 내어주고 나 그들을 얻으리라. 여호와께 돌아가자. 우린 돌아서도 그는 변치 않네. 여호와께 돌아가자. 우린 넘어져도 그 사랑
내 백성이 나를 떠나 돌아섰지만 내 사랑이 내 백성을 포기 못하니 내 모든 것 내어주고 나 그들을 얻으리라 여호와께 돌아가자 우린 돌아서도 그는 변치 않네 여호와께 돌아가자 우린 넘어져도 그 사랑 영원하네 내 백성이 나를 떠나 돌아섰지만 내 사랑이 看2首诗歌哈，第一首29首，后面的充满我。那因为我们现在都有直播，那牧师也想说，我们的歌曲哈都唱一段华语的，然后再唱一段台语的。好，那长春诗歌很适合，它就是台语、国语、华语都可以交杂。所以哈，我们就唱完华语的之后呢，我们就翻过来台语的来了解哈。所以牧师会直接说哦，好，你要嘿。怎样？嘿，但是那个我们是要29 ，MG 28，我们是28哈，28不是29，所以等下记，咱若讲台语，你来会记往前翻啦吼，往前翻啦吼，好，我们一起来唱28，后面28首哈，充满我，充满我，主圣灵，解我干渴的灵，充满我。主圣灵就是我的完全。再一次，充满我，主圣灵解我干渴的灵。充满我，主圣灵就是我的完全。唱台语的好不好？充满我，主圣灵改我打扫心灵，充满我，主圣灵教好我的完全。搁一遍，充满我，求主来充满咱，充满我，主圣灵改我打扫心灵，充满我，主圣灵救好我的完全。我们
们一起来祷告哈，咱求上帝来帮助咱，互咱伫上帝圣神的感动的内面，互咱会当体会主的疼，咱做伙同心来祈祷。主，恳求你，求你的神充满阮，透放阮的心灵，互阮每一摆来到伫你的面头前，互阮打扫的心灵，搁一摆得到完全，得到快乐。求上帝你圣神若充满阮，也搁一摆通过你的圣神的快乐，互阮得到快乐。求上帝你听阮的祈祷。祈祷恳求，靠耶稣的名，咱搁一遍来唱一遍。充满我主圣心，改我打扫心灵，充满我主圣心。有互我的完全。咱来看第2首、第2首哈。头前嘿，阮后壁面头前，信耶稣真正甜蜜，信靠耶稣真是甜美哈。我们都是唱台语，但是我们来唱看看，它华语的部分有3段歌词哦哈，所以我们来唱看这应该蛮熟的啦哈。我们试着念看看，其实对我们是有帮助的哦哈。来，信靠耶稣真是甜美，只要信靠主恩言，只要站在这去上，信靠主的无边。耶稣，耶稣何等可靠，多少世上已证明。耶稣，耶稣，宝贵耶稣，愿我信心的肯定。信靠耶稣真是甜美，只要信靠主宝血，只要凭着纯一心上。最可爱如愿，信主耶稣的等可靠，多少世上已证明。耶稣，耶稣，宝贵耶稣，愿我信心更坚定。第3节，感谢主，主我信靠你，即使我救主。我深信你与我同在，不用今世，直到永久。耶稣，耶稣何等可靠，多少世上已证明。耶稣，耶稣，宝贵耶稣，愿我信心更坚定。台语。信靠耶稣真正甜蜜，只有信靠主的话，不可的主的应允，肯可主福气无限。耶稣，耶稣真正可靠，对耶稣已经证明。耶稣，耶稣宝贵耶稣，
愿我信心那坚定。耶稣，耶稣，耶稣真正可靠，最事已经证明。耶稣，耶稣，宝贵耶稣，愿我信心那坚定。咱做伙来祈祷，天父，阮感谢你，愿你的话语，搁一摆通过阮等下的时间，做伙的隐秘，也互阮的心毋来当哪坚定伫信靠主的道路中，也恳求上帝你帮助阮互阮会当伫甲疫情在强存的时代的时间的时，阮的心毋若有无惊吓的心，反倒当阮会当更加有气力，继续来为主你跑走福音的道路。求上帝你带领阮下面的时间，也引带伫要未来到伫阮中间的同工，甲每一个青少年，阮拢恳求上帝你，也特别引带伫因所无用的事的顶面。若是上帝你所欢喜，你也要游玩祝福因的生命。当心恳求祈祷，靠耶稣的名，阿门。好，大家平安。谁呀？什么人？好，对，他要请假。好啊，其实牧师突然间很久没有唱这种老歌华语，我就觉得说，怪怪的。还要想我卡嘴没练凳，但是因为牧师还有弹吉他，有的时候那个神经。好，我们一起来看今天圣经节在28章。好，今天我们来看28章，马太福音28章。这个经历，我们每一个人都要去经历耶稣的复活。那耶稣的复活，实际上不是单纯的一个事件，它更是代表的是一个生命的见证。什么叫做生命的见证？就是你有没有看到，你有没有去经历啊？那个复活不是只有耶稣为我们而死而复活，然后让我们看见他所说的那个生命的盼望。它更重要的是一个见证。好，所以今天我们所看的你会发现马太他作者他怎么样把整个的事件的先后一直都在讲，讲你们要出去，你们要出去。所以跟你旁边的人说认识福音是要出去传，认识福音是要出去传。就是讲这个福音不是干那你所领受到，你必须爱听了，你爱个有迄个气力，有迄个动力，然后呢战战兢兢的，然后怎么样把它看作为视为很宝贵的东西所以这就是我们认识的信仰注意这就是我们认识的信仰。好，我们今天一起来看，我们今天只要从第1节看到第10节，马太福音第28章第1节到第10节我们一起来看我们一起来读来。安息日将近，7日的头一日，天快亮的时候，抹大拉的玛利亚和那个玛利亚来看坟墓，忽然地大震动，因为有主的使者从天上下来，把石头滚开，坐在上面。他的相貌如同闪电，衣服洁白如雪。看守的人就因他吓得浑身乱战，甚至和死人一样。天使对妇女说：“不要害怕。我知道你们是寻找那钉十字架的耶稣，他不在这里，照他所说的，已经复活了。你们来看安放主的地方，快去告诉他的门徒，说他从死里复活了，并且在你们以先往加利利去，在那里你们要见他。看哪，我已经告诉你们了。”妇女们就急忙离开坟墓，又害怕又大大的欢喜，跑去要报给他的门徒。忽然耶稣遇见他们，说：“愿你们平安。”他们就上前抱住他的脚，拜他。耶稣对他们说：“不要害怕，你们去告诉我的弟兄，叫他们往加利利去，在那里必见我。”好，有没有发现，从一个耶稣复活，竟然有衍生出那么多从人的心里的害怕，
到最后带出行动，好，那要害怕当中之后，这些妇女实际上她们是非常害怕的。好，一开始安息日将近7日的头一天，那好，7日的头一天，天快亮的时候，那这个7日的头一天代表的是一个什么？新的开始，对吧？7日的头一日嘛，有无？这是一个新的开始。那天快亮的时候，这大家人拢伫迄个，大家拢要搁伫迄个惊吓、害怕，有没有？甚至我们看到前面这个上次我们说这个祭司长和法利赛人，他们很怕那个复活的什么诱惑，迷惑了这些门徒，有没有？迷惑了这些民众。所以呢，这个祭司长跟法利赛人，他们还是一样怎么样？用他们的方式在掩饰这个耶稣死亡的事实，但是他们更期待的是怎么样掩饰耶稣有可能复活的事。所以他们就请这个比拉多去派人去把这个坟墓怎么样做一些把关嘛，对吧？但是所以人啊，咱人啊，要面对这个一个好消息的时候，其实不容易哦。那我们怎么样重新再去面对这个复活的生命，在我们生命当中怎么样从失望、从失落、从没有失去当中重新再找回？好，所以圣经里面说，抹大拉的玛利亚和那个玛利亚来看坟墓。好，我们先一起来看一下路加福音第1章，路加福音第1章78节到79节。78节到79。为什么作者特别写到安息日将近7日的头一天，天快亮的时候有没有？我都觉得那个作者他在写每一个时间点都有他很特别的意思来78节，因我们上帝怜悯的心肠，叫清晨的日光从高天临到我们，要照亮坐在黑暗中死荫里的人，把我们的脚引到平安的路上。好，来，我们再翻回来。你有没有发现，我刚刚有讲到从耶稣死后，你会发现，其实我有没有讲过，耶稣在他受死的那一段期间，其实是耶稣传福音的整个过程里面最黑暗的时间。你想看耶稣是安尼，军队伊身躯边的人会安怎心情安怎？会惊吓对吧？甚至会感觉讲，哇，我所军队耶稣哪会遭有着这款的代志？甚至到死的时阵，你想迄人的绝望，拢会安怎？拢足惊吓所以天快亮的时候，这7日的头一天，天快亮的时候，有没有？他们还在看坟墓他们在等待，他们在期待什么？所以我们再一次来看这个哥林多后书第5章17节。5章17节好，若有人在基督里，他就是什么？新造的人，旧事已过，都变成新的。当你再来看这一段圣经节的时候，你有没有感触到？有没有？这些妇女、这些妈妈们她们其实有没有在基督里面？有啦。还了解吧？那无离基督内底的人就是安怎？就是就像当时候门徒一样，都四散。所以我就想说，那彼得，当时如果跟妇女来比，对，所以这些门徒跟这些妇女我们可以看出在教会里面的同工跟信徒，这样懂不懂？就跟门徒，耶稣的门徒跟这些妇女的差别了，这样懂不懂？好，你看耶稣死后，谁还在那个坟墓在那边看守？不是门徒是这些妈妈们。所以我们可以了解这个人的心所以我们现在在看这段圣经节，其实感觉很简单，但是实际上有他的那种情境。
嘿，灯笼有啊，就是人的黑暗啊，黑暗面啊，吼。伊毋是后生哦，伊是是信徒尔，嘿啊伊就了，啊伊老讲你是感动的，今日做生意，是，所以伊无负气的那个步。门徒啊，看咱咧做工的人有像无？做工的人拢知影呢，拢知影要做什么工嘛。但是拄着代志，拢惊咧上紧走的，拢是动工啊，对无？对无？因为知影关系嘛，对无？啊，但是愈唔知影的人，伊愈啥人，更是火热的在默默的跟随主。对，所以有些时候哈，牧师真的很鼓励我们做同工的人，我们要回想说，当初神呼召我们服侍神的初衷是什么？了解吧？这最重要。你要常常思考，讲上帝安怎通过这个会友选我做一个长老执事，做一个牧者，吼，牧师嘛同款哦，吼，咱拢爱拄着困难，唔免惊，爱靠信心用祈祷来敲垂上帝的心意。好，所以在基督里，他就是新造的人。好，旧事已过，有没有？旧的事情都过了嘛。好，所以这个很重要。旧事已过，既然都变成新的，其实我觉得你自然而然就会去想到，我在等候耶稣复活啦，还了解不？所以你看，因拢伫咧梦里拢咧等待哦。忽然注意哦，地大震动，这个。原文忽然地大震动这是一个过去式哦，已经发生过啊。因为有主的使者从天上下来，把石头滚开，坐在上面。所以后面说他的相貌，注意哦，这天使这书架诸位书架对天灵来，他们的相貌就像闪电，衣服洁白如雪。嘿。我嘛唔知影，这到底是生做哪？但是季节有强代志，咱会知影。地大震动这地动啊，有无？啊哥发生啥？这天使书架细呐嘛闪电嘛闪电衣服洁白如雪，这看的人敢会惊？会无？会嘛会啊，地动嘛啊哥看一个个闪电，看守的人就因他吓得怎么样？浑身乱战，甚至和死人一样。你看讲到这，惊到意思就是啥？这上帝的书架互咱看到的是一个，在整个的复活的领域里面实际上神的使者所带来的信息是值得我们好好去思考的好，第5节之后呢，天使对妇女说：“不要害怕，我知道你们是寻找那钉十字架的耶稣。”他说了一句话，他说什么？他不在这里啦。这句话很重要。我问你，之前头前牧师说什么？前面说这些妇女在干嘛？他们在等啊，对不对？他们在等哦，注意哦，他们在等什么？咱来想这个问题。可是也说不定不是啊，也有可能不是啊。他们搞不好只是想要看，看实战复活，看刚有复活啊不？看是不是这结束了？看这个耶稣敢是真正讲假的，对不？那真正无复活啊，无因就好通死了这条心吧？了解我的意思吧？但是我告诉你这个使者天使对妇女说：“他不在这里。”重不重点？这一节是重点。他说了一句叫“死亡不是终点”。你别感觉说一死啊，一个哇，他已经复活了，他不在这里了。他讲到了一个，他不在这里，意思就是说，你们不要想说你要在这边看到什么，因为他确实已经复活了。或许他现在这些妇女都很失落，心中都觉得绝望。假设真的他们真的不是在等候复活，也有可能啊。因为可能看讲真正无望啊，我们免等啊啦，免个等这个代志啊他说他不在这里，照他所说的已经怎么样？注意他是说照他所说，这个他是谁？耶稣啦。是照着耶稣所说的，他已经复活了。所以我们要了解从一开始讲到7日的头一日，我要问各位耶稣受害到复活，上帝的创造里面哪一个讲到？在创世纪第3章里面第1章里面有讲到创造，有没有？
有没有？好，第三日有无？第三日长出生命哦，好，开始讲到生命哦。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创世纪哈，第1章11到13，我们好好看一下这一些生命的过程，我们就会越来越了解耶稣的复活带来了什么讯息哈。第1章11到13。有没有？上帝说，地要发生青草和结种子的菜蔬，并结果子的树木，各从其类，果子都包着核，事就这样成了。于是地发生了青草和结种子的菜蔬，各从其类，并结果子的树木，各从其类，果子都包着核。上帝看着是好的，有晚上，有早晨，是第几日？第三日嘛，吼，跟耶稣第三日跟我有关系不？有关系哦。生命的开始，了解吧？好，生命的开始哈。所以主的个哇，第3天的复活代表的是什么？上帝生命的彰显啊，了解吧？上帝生命的彰显是透过第3天，好，再次告诉我们。那么我们要了解一件事情哈，上帝在我们生命的彰显当中哈，他有没有在你的生命当中彰显呢？有互你的生命彰显出有生命的基督徒了解吧？有些基督徒一做信徒做足久哦，咱拢知影伊的问题啦，了解吧？咱拢知影什么人的问题嘛？但是咱敢有咧遐讲，那有咧甲提醒无啦？莫讲去遐讲啦，有咧甲提醒无啦？有没有在为他祷告，甚至鼓励他，甚至是真的让他明白，小丁乐。你最近看起来不是很 OK 哦，怎么了？我来为你祷告，关心他，帮助他，让他有一个出口。好，所以牧师在募款的时候常常举一个例子叫做人跟人之间都有压力。我说大桥教会的募款建堂工作，因为有每一个地方教会的协助跟帮忙，上帝减轻了我们的压力。我说压力的公式来看我讲压力的公式叫正向力除以面积每一个人都有正向力，正向力就是上帝给我们的挑战，你都会有正向力。可是这个面积大部分我们都是一个人在面对，就是分母是1，意思就是说这个正向力我一个人在面对的时候，压力是只有我一个人在承担。可是如果这个正向力每一种压力来了，我这个面积分母的部分有很多人来协助帮忙，我们的压力会不会减轻？会。所以基督徒实际上要看到一个人的软弱，上帝不是要让我们看到他的软弱，而我们就忽略，就说死好早就知影我就甲讲过啊，伊就无要信，插伊，唔通有这个念头，会记哦。咱就爱我们要为他祷告。我们就要鼓励他，然后甚至去关怀他，但是不要把他的八卦随便乱讲，所以我们家人有没有缺乏，有没有软弱？有啊，当我们家人有软弱的时候，我们要懂得怎么样？我们知道我们不能对他发脾气呢。我们的家人，我们就要怎么样鼓励他？我们牧师也要鼓励这个年轻的长执执事承恩。你现在是执事哦，牧师很早之前一定会想到一个问题哦。承恩执事要面对的是家人哦，我们要为他祷告。他要面对的挑战是什么？你们知道吗？他怎么为他的父亲？他的父亲是长孙长子嘛是长孙，也是长孙他接受的信仰是，他妈妈很坚持，就是要让他的儿女有这个信仰。他的压力大哦，可是他在家里要不要扮演做儿子的角色？要。可是当他教会的生活跟家庭的关系一定会有矛盾，会有衝突，那么我们要怎么样帮助他？提醒他，而且承认，你在家里你就要做好的见证了。懂不懂？你的抵抗力要特别多啦，了不了解？所以
我们都是肢体，我们大家都是好的肢体。我们要了解，其实圣经里面，上帝为什么他其实非常怜悯每一个信他的人，即使他也知道说每一个跟随过他的儿子耶稣基督的这些民众，他们的心里面是多么的害怕，已经绝望了。经过新约基督的耶稣，竟然安尼叫人钉死在十字架顶，那种心情是足苦痛的。但是上帝重新要让他们看见一个生命的存在，透过使者天使对妇女说：“不要害怕。”注意，他说：“不要害怕。”就讲出了那时候的所有人的心境了解不？你看哦，这个耶老母跟这抹大拉玛利亚有无？你想看卖哦，因还佫有伫遐咧等待耶稣呢，看耶稣诶。那遐无离遐离开的人呢，他们的心里面更怎样？更挫折哦。所以天使说：“不要怕，我知道你们是寻找那什么，那个什么十字架的耶稣啦。”他说他不在这里。好，所以照他所说的，好怎么样？已经复活了，并且怎么样？你们来看安放主的地方。来，你哪不相信？来，你来看。我跟你讲的是真的，他真的不在这里了。这每一句话都是重点哦。好，所以上帝他借由耶稣基督的死而复活，显明那是上帝的儿子，对不对？好，这是上帝显明生命的奇迹啊，还了解吧？注意，我再讲一次哦，是上帝显明他是赏赐生命的神迹，还了解吧？好，透过天使告诉了这些妇女嘛，对不对？我们一起来看一段圣经节哈，在这个罗马书第1章第4节。第1章第4节。好，按圣善的灵说，因从死里复活，以大能显明是上帝的儿子。有没有发现？用大能显明，还了解吧？这个大能是什么？就是这啦，咱大都要看到呀。有没有？地大震动哦，有没有？滚动石头，然后那个死者面貌像闪电一样，我们知也是什么情形对，所以这是不是显明大能？有没有显明用大能来显明他是上帝的儿子嘛？对不对？好，所以这个很有意思哈，我们很有意思，可以来继续看下去哈。好，所以呢，人是否能够经历那个从死而复活的耶稣基督啊？他的生命实际上也应该要这样经历的，了解吧？所以咱若看一个人，伊有要洗礼也无有要得救也无你一定要看伊有经历到迄个啥，亲像这啥，伫死亡中迄个惊吓、艰苦、被迫的迄过程的内底，所以我礼拜天牧师我们在同工在开会的时候，牧师刚好有机会这个问一下这个玉心他怎么这个当机伊想要信主我才了解到原来他受洗的过程真的也是一种神迹。他说他在要受洗的时候，他们是用浸水礼，伊浸水礼伊讲5个人去给伊插咧扭的无法度啊，扭袂起啊，要去浸水无法度，浸落去了浸落去了佮扭袂起来啊，所以5个人佮扭袂起来所以那个过程真的是让他确实知道。我就问他说：“那你怎么知道这个上帝是真的？你以前那个当机的时阵你觉得有什么差别？”他就说：“按照逻辑我的神怎么我那个时候的那些神怎么可能会让人有这种行为反应呢？”他就说这一看就知道不是真的所以他后来他才慢慢理解，所以他的生命上帝怎么样帮助他？所以我觉得上帝很爱我们大桥教会真的你只要每次听到牧师讲说上帝很爱我们大桥教会的时候，然后怎么安排这些人进来的时候，你再回想起来，你就会发现好像是真的是如此。上帝一步一步在带领。当我们青少年需要人家陪伴的时候，
子安也体会很深啊，那种人就进来了。昨天晚上哈，这个我说一个见证，这信成兄他学吉他，他有一个挫折，因为他觉得牧师教的很严格，你知道吗？他昨天没有，他昨天准备又要再回来再上课的时候，我也不知道说他们青少年是吉他，他们吉他分享啊，他们全部的学生都是拿着一把吉他，互相学习分享啊，就刚好信成兄来，我说，信成兄，他们这个团体聚会很适合你来跟他们，对不对？这是信成兄跟我讲，他说牧师，我马上来参加，我就呵，你去，所以我觉得我很感谢上帝，在每一个时刻，我们只要说我们的困难是什么，我们跟上帝求，上帝他就会用不同的方式来帮助你，而且让你知道怎么服侍他，然后怎么来带人。所以其实我觉得我们要去传福音也好，做上帝的工作也好，我们真的要鼓励我们的同工，特别说像这个敬语执事啊，还有我们的这个承恩啊，还有很多我们的现在的执事未来他们都是要做长老了，按照我们的制度是要这样了。可是我们要去回想说，我们的教会，我们还有哪一些人选，我们要怎么样为他们祷告，栽培他们。好，我们回到这里，所以显明大能的显明，证明他是上帝的儿女。再看我这边请问只有耶稣身上吗？了解我的意思吧？上帝的大能有没有可能显明在我们身上？懂了吗？我们既然也是上帝的儿女啊，对不对？我们也是上帝的儿子啊。那么上帝的大能会不会在我们身上发生？会。那如果上帝的大能会在我们身上发生，难道我们不应该要鼓励那一些软弱、信心缺乏，然后他时常放弃自己的人？我们是不是应该要鼓励他们？所以这是我们的第一步，很重要。生命在死里复活的耶稣基督告诉了我们这个真理，很重要。好，所以呢，我们继续看下去第七节，快去告诉他的门徒说，他从死里怎么样复活了，并且在你们以先往加利利去，在那里你们要见他。看啊，我已经告诉你们。我们一起来看马太福音第26章，往前翻就好了。26章32节。好，有无？32节讲啥？但我复活以后，要在你们以前往加利利去。加利利是什么所在？你知不知？偏乡你意思讲偏乡来，我们再来看一下这里已经讲到了，耶稣在生前就已经有讲到了，有没有？在这里是天使为他做见证有没有？好，天使说什么？你们要去啊，往加利利去啊，在那里你们要见到他有没有？不是，我说看错了，不是第7节，快去告诉他的门徒说，他从死里复活了，有没有？好，所以呢，我们再看马太福音第4章，我们来看马太福音第4章，到底加利利是什么地方？4章15节。好，看到了吗？好，说西布伦地、拿弗他利地，就是沿海的路，约旦河外邦人的什么？爱了解吧？你有看到不？从我们刚刚看到26章，耶稣告诉门徒，有没有？他要往加利利去，加利利去就是外邦人的地方。外邦人是什么所在？咱拢了解吧？耶稣讲啥？伊要去外邦人的所在，讲我伫恁家犹太人的地方，甲恁讲我是上帝囝，恁哪无要相信啊？恁阁讲我是假的，我是咧反叛，有无？但是咧，其实从耶稣的死复活，从他复活就在告诉，从天使重新再告诉这些妇女，甚至要重新回到他的门徒那边去告诉他们，甚至要往加利利去
好，我们再翻回来哈。注意哦，他说，并且在你们以前往加利利去。注意哦，他说哪里？在那里，你们要怎样？见他啦，看啦，我已经告诉你们了。来，看我家哈，加利利是外邦人的地方。你看连一个哇隆阿哥的呼吁哦，呼吁提醒天使哦，呼吁门徒，呼吁他的跟随他的人要去加利利，才能见到耶稣。其实在这个属灵的概念里面，我觉得他好像在告诉我们，如果我们服侍神，我们已经信主了，可是我们的生命一直没有在向外邦人传福音，你是没有办法遇到神。意思就是说，你的生命里面没有在向你旁边的亲人朋友还没有信耶稣的人传福音啊。你一生跟随主，在口口里啊，你服侍上帝啦，啊，做一个信徒啦。简单讲，你跟他服侍上帝，做一个信徒，你也感觉做无力感，还了解吧？你就没有办法遇见耶稣啦，还了解吧？所以你会发现，那些传福音的人哈，常常在传福音的人哈，他的生命一直都是很火热的，很不一样哦。但牧师不是说绝对，譬如说有些时候我们会因为身体疲乏、身体软弱，真正破病啊，有当时是真正无人给带，所以牧师做期待讲，咱的教会吼，真正爱训练，吼，期待讲咱会让真正徛出去。所以最近哈，那个我也不知道为什么，突然间有好多音乐会哦，这些他们的主办单位，他们都来跟我讲说，牧师可以的话，因为现在11月份，我们疫情流行疫调中心哈。他们有针对咱长老会嘛，针对这基督徒，希望说我们能够鼓励会友，能够一起去参加这些音乐会，然后帮助一些有需要的机构，像立信基金会。所以青游玩的戏，他这条歌曲是徐伟恩所做的，这少年人这青游玩的戏，因这个慈善音乐会，因是要为着立信基金会。你有没有立信基金会在做啥？在帮助遐个。迄叫做性暴力的妇女，还是青少年、少女啊？所以立新基金会他们在做这些事情，可是他们的经费非常的缺乏，所以我们不要想说这个音乐会哈，咱是爱开钱，我都无想要去，不是呢？我也会选择，可是我后来发现说，真的钱欠呢哈，钱欠呢哈，咱哪会当个安怎？拄着这种团体，咱会当去给因帮衬，那像为着有需要的教会给因奉献，其实是相款意思。所以我们要牧师，我刚刚怎么讲到那边去了哈？我是不是讲太远了哈？外邦人，对，外邦人哈，所以使者哈，这些天使也告诉他们说，你们要先往加利利去，在那里你们要见他。看呐，我已经告诉你们了，好，我已经告诉你们了。好，所以复活的见证是要使上帝的人哦，属上帝的人怎么样？要得到坚固啊，咱哪可以坚固了？所以你看遐俘虏，遐天使伊是安尼，或者系个最后个咧军队耶稣的人，给伊坚固，互伊有信心，搁去传，告诉他让那些门徒，让他们知道耶稣真的复活了。好，我们继续看下去哦，注意哦，第八节哈。好，第八节哈，妇女们就怎么样？急忙着离开坟墓，又害怕又大大欢喜。来，我们来想看看，她为什么很害怕？有没有人可以想得到为什么她很害怕？耶稣不见了啊！不是。因为后面有大大欢喜啊，对吗？先害怕，然后又大大欢喜。我个人我是觉得啦，应该是在讲的是第3节、第4节啊。你看嘛，人看到一个那种景象之后你想看嘛？你看我家你看到迄景象了然后迄石头刷开，那像死人个话然后还有闪电个地动。然后看到一个天使走来你的面头前是跟你讲话的了解吧？所以我觉得他的害怕是
应该是在讲的是前面第3节到第4节的那个景象，害怕。可是他的害怕里面有一种不知道这是什么事情，可是他现在知道了，原来这种的情景是爱做敬畏的心的一种态度的害怕。伊对上帝所要传讲的这种信息要不交互因的迄种责任，伊会足惊。你看像迄讲啥，有的人服侍上帝，伊是战战兢兢的、谨慎的。你一定捌拄过有这种信徒，伊咧服侍上帝，他不随便的，他很谨慎。好，了解不？那就是大大害怕神会不会因为我们做错了哪件事情，而怎么样惩罚我们那一种心境。所以他的大大害怕，我觉得主要应该是这个而已啦。但是大大欢喜是什么？就是我们刚刚讲的，耶稣怎么样复活了。好，所以我觉得这是2种情境哈。他就跑去要报给他的门徒，有没有？好，他就跑去要报给他的门徒哈。那我们可以来看一段这个哥林多前书第15章，我们来看哥林多前书第15章57到58。好了哦，感谢上帝使我们借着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得胜，所以我亲爱的弟兄们，你们务要坚固，不可摇动，常常竭力多做主工，因为知道你们的劳苦在主里面不是徒然的。好，我们夹住翻回来看一下，这的写下。这就是妇女为什么她们急忙离开坟墓，有没有？因为她们的生命从害怕，然后被天使这个做见证，甚至告诉他们：你们要去哦，赶快去这个加利利，你们自然会在那边遇到耶稣。好，看哪，我已经告诉你们了。然后也有可能一种喜悦是他们很期待想要看到耶稣了。好啊，但是重点是什么？重点是他是要告诉他们，一定要赶快去告诉门徒。耶稣已经死里复活，好，所以我们可以知道说，我们刚刚看的这段57节到58节有没有？我们如果是靠着耶稣基督得胜的人，我们是不是也应该要彼此在弟兄姐妹之间，他做工课吼，10字艰苦，是不是？好，咱是不是让给鼓励，好，给帮赞，甚至互伊唔通个摇抓，唔免惊呀。所以其实我们的信心要有这样态度了哈。所以现在我们也要多为这些子安、承恩还有玉兴，好，他们愿意投入在陪伴学生的这个课业的可能他们流失的这区块，好，所以我们有做一些规划，期待他们能够不只是单纯带他们的功课，希望有一些的进步，更重要的是他们是带生命啊，好，兼顾他们的生命哈。好，那我们继续看下去哈，我们翻回来哈，好，第9节，好，忽然耶稣遇见他们，说什么？愿你们平安哈，愿你们平安。其实原文的意思是喜乐欢喜，好，爱喜乐欢喜哈，他们就上前抱住他的脚拜他，好，然后耶稣就对他们说什么？一样的话，不要害怕。你想象一下哦。你看耶稣被出卖哦，耶稣被出卖，然后被钉十字架，人对人来说一定会怎么样？会有心境上的改变，从害怕、从失落，甚至觉得背叛了、背逆了这个耶稣，对不对？可是你看耶稣，他一见到他们是说什么？不要害怕。他不是说你看到我是刚刚看到鬼啊，不是一种感觉哦，不是哦。他讲的是一种心境的，是说不要怕，我是真的复活，我是真的。好，他说不要怕，好，你们去告诉我的弟兄。你看哦，耶稣那种心哦，是多么的好。伊用定死哦，真正有疼有怜悯，就是安尼。哦，伊用定死你给死了，搁我回来，伊唔是讲就是你看我的过我跟恁讲我是真的哦，你唔相信，并没有。
也就是说，去告诉我的弟兄，叫他们往加利利去，有没有？耶稣也讲咯，在那里必见我。你看，前面天使讲做见证，后面耶稣说，有没有？告诉我们这是真实的，好，确实的。我们要去往外邦人当中去传讲耶稣复活的见证。然后我讲一个重点哦，最后一节很重要哦。耶稣告诉这些妇女们去见我的弟兄，往加利利去。其实这也就是耶稣在提醒我们要去外邦人不认识主的，甚至信徒生命有缺乏而离开神的，都是属于我们要关怀的对象。那我们怎么样帮助他们？帮助他们从软弱当中重新回到不是否认他、否认上帝、否认耶稣、弃绝耶稣。更重要的是什么样？他们要重新在耶稣复活的见证里面。耶稣复活的见证在哪？当我们去关心一个人的时候，他有需要、他的困难的时候，复活见证在哪里？改变啊！改变什么？当你要关心，假设小丁了，你要来关心，你要安怎去来关心？除了该鼓励，还有啥？百姓爱有听，听对。还有啥？听光，然后因为要有他们爱了解他的情况啊。哎，回看，对，这些都是方法，但是有一个东西大家想看看哦。我认为哦，除了你们刚刚讲的那一些哦，都很重要。可是那一些东西往往会被认为，如果我不会的时候，那该怎么办？对吧？如果我没有受过训练，我也没听牧师做过什么门徒训练，我也不知道怎么去关怀，那怎么办？我觉得生命的见证啊，有没有这些妇女啊？有没有？耶稣还是告诉他们啊？你有没有发现他是告诉妇女哦？这都不是受过训练的门徒哦。他告诉他们，耶稣对他们说哦，不要害怕，你们去告诉我的弟兄。意思就是说，有些时候在我们信徒里面哦，有一些信徒他的生命告诉我们的话，我们要牢记在心了。像我就很喜欢听金华姐，我会记得做早之前牧师去探访的时阵，金华姐讲的迄几句话，我会记掉的，因为伊讲到迄人的信用的生命，迄足欠缺的需要。所以伊家咧讲的是啥？不要小看这些，我们也不要小看那些可能不是长老执事的信徒妈妈们，他们的生命里面有某些东西是非常美的，就是如同。可是耶稣他在这里讲的就是什么？你们要去告诉我的弟兄，叫他们往加利利去，就是告诉他们要去继续去做传福音的工作啦。简单讲就是安尼啦。啊，我头多要讲的，我们要关怀的人，我们怎么关心他？就是我们的生命见证啊，了解不？比如讲，你要鼓励伊本身是一个做工的人，啊，你也去鼓励伊，代表你要够在做工嘛？有嘛？你还有在做工，你还有很热心在服侍神。可是这位同工他已经离开神，而且为了他的生活，为了他很多事情，所以其实我们的同工里面，我非常关心一个同工的时候。其实有其他同工去协助哦，那差很多呢，你了解吧？所以你看，我们敬于执事，在整个过程里面，你知道谁扮演很重要的角色？对，还了解吧？所以生命的见证，它实际上是一种源源不绝，它必须要透过我们生命的行动力，不断带出见证耶稣基督复活的生命在我身上。所以咱信徒唔通失志，其实。咱不是刚才讲的呢，咱是爱安怎，大家同工爱团结，爱红感觉讲，牧师讲的吼，大家同工拢是很有活力的，大家都是真的，就跟牧师讲的一样，好，那就会有美好见证哦，那个行动力大家一看就懂，好，所以耶稣在这里其实告诉这些妇女们，告诉他们，我们必须要时常去表明我们的生命有没有复活的关系啦，了解吧？你的生命吼，唔得最近吼，我今日我等于我甲我关心阮爸爸吼，阮爸爸伊讲最近吼，安尼感觉安尼无力，
一柜体，我们爸爸很重视养生，吃什么营养是。最近很奇怪哦，我觉得哦，上帝很奇妙哦，因为我魔术公伊别爱看圣经，好，伊讲伊把酒精量不好，我最近我就觉得上帝他也在提醒我，要怎么样陪伴我的家人，所以我跟你们分享是，我真的很爱我的家人，但是我的家人真的就像一些年长者一样，他们的眼睛看不到，他们想看圣经也没办法看的时候，我觉得我们教会哦，可能我们要来鼓励大家如何使用 APP。有声圣经，你敢知有声圣经？不过有一套的，那个一直。不要紧，那个苏芳姐伊哎讲听读会过，对，就很快就忘记啊，然后往安尼大字声，所以我们那个。但是哦，有的人真正连看都不看不的时阵，你要安怎办？我觉得啦，在还没有做，我跟我们同工也是讲说，我说在我们还没有去做的时候啊，我们不要想说不可能，在神没有难成的事啊。好，所以你看嘛，对我牧师，我就想说，好，假设听了就过，那可不可以听好几次？对啊，就一直听啊，我可以再按一次啊，不懂再听再按啊。我们可以不断的让我们的耳朵跟脑一直在动，听力跟那很好啊，我觉得这是可能的嘛。所以我觉得就像以前哈，我们也不晓得说原来现在直播那么重要，对不对？上帝让我们全世界哦，全台湾哦的教会哦，一起经历了什么叫做软体直播的世界哦，真的啊，我们不要赢啊，今麦弄怎样不要赢啊？好，但是其实也有一些报道也是提出来说哈，这个直播媒体哈也导致了让很多的信徒他们都不去教会了，对不对？所以其实我觉得这都没有所违背，嘿。但是我觉得啦，至少在我们教会没有这种状况，对吗？至少在我们教会，我这样看下来，不管有没有，我觉得至少我们现在来讲，我们都还蛮正常的。好，但是最主要就是说，咱被安装底下外在环境当中，神告诉我们怎么样去传福音，用各尽的方法，用各尽的方式，让人去亲自见到复活的耶稣。好，那我们今天我们所看的圣经节有没有什么问题要分享的？礼拜我觉得我再一次看完，我终于理解，牧师终于理解说，以前我会觉得说这个靠生命物件它讲较久紧紧的给看过但是看完我会觉得说很有意思。其实耶稣在让我们重新思考到说，跟随他的人不见得是一直跟随主的，反而是有些时候我们要好好去看待那一些，就像妇女妈妈们可能信仰上他们不是很受过什么训练啊，装备课程，可是有些时候我们要去试着去问他们。我觉得如果大家礼拜五早上如果刚好没班没上班我记得承恩你那拜五没上班礼拜五你早上可以一起来参加这个幸福共读小组，非常好。好 ，OK， 那我们一起来为几件事情祷告，为这个礼拜的国中生他们要考试还有国小他们也要考试我们高中啊，国中阿北国小是好像这几天，国小国中考完了呀。好，国小没有，我待会再问看我自己的孩子，我都没有。因为我是要那个乐是昨天登记。还没好，不同学校都大概会差1-2天的。好，那样。好，我们一起来为我们的学生也为我们教会的福音工作。那在牧师也鼓励我们这个博书底长子园区有贴这个东西你们可以把它复制，然后把下面那个姓名把它改掉，改成你们你们的时间就是说，牧师是希望我们大家可以一起摆上。其实我们今年有些教会他们有办野外礼拜，但是我们现在没有办野外礼拜。牧师蛮期待，就是说我们透过一些小型活动，那带领大家去。那假如说咱的信徒有那个身体不爽快，咱马上跟他讲你身体哪不爽快，
你就莫参加。其实因这个活动因拢有特别要求，你若有身体状况你就不要参加。所以其实我感觉什么叫复活见证，就是说，不要因为现在好像还有一些本土个案还是什么确诊的状况，我们就不敢说了，不敢邀请了。我感觉福音的动作就是说，我们有没有做好预备工作，做好防疫的预备，做好该说的、该做的。我想咱这活动其实音乐会很重要，邀请一个活动咱会让招咱的同工，招咱的团体做伙去啊。就是讲，还要去策划下午的时间，然后来一个。对。下午接着晚上。对，那牧师有说就是说我们各小组可以，譬如说可以用补助的方式啦，那是有困难的人，咱会让一开始讲咱有困难鼓励啦，咱用鼓励邀请大家人做伙来参加。哪一个？没有，迄千油丸迄是咱有15张，今麦有15张，就是迄个殊荣节。但是假如说有其他的弟兄姐妹的话，也是。15张迄是你要去唱的。对，迄嘛是我含殊荣节有要奉献的部分，但是若佫加出来，我就无法度。这个要讲清楚我乱接了，这都不是我跟他讲我们自己买就好。为什么？因为你们已经很辛苦去练唱了，还要。没了，因为我跟淑荣姐就是350但是11月20号的那个摩西过红海，那个是 YMCA 的那个是好像300块300块，这两个是不同的。但是青鱼丸的是这个，这嘛是会使的。你讲，咱得让邀请啦，所以2场，我是觉得我们先学习怎么样邀请弟兄姐妹啦，当然。对啦，好，OK， 安尼咱做伙同心来为着这几项事，嘛为着咱这个战争的代志求上帝怜悯，嘛求上帝引带。我是感觉讲靠信心祈祷啦，无遐容易啊，要战争嘛无遐容易啊，真正但是嘛毋是，嘛是歹讲啊，咱的信心，先免他那个强制要连任连任啊，本来是2任而已，一个100，一个3回4任1回。没关系，我们是靠上帝的人咱靠上帝过德行的生活，这真要紧啦好，咱做伙开声来祈祷。哈利路亚，主，阮的上帝，阮感谢你，互阮三甲会当伫今仔日，通过你的话语，会当领受着耶稣基督过活真实的生命的意义，带领阮的生命会当行一个水的见证，用阮的生命的见证来活我见证耶稣基督，爱阮成做一个传福音的使者。主，阮领受这个新的意象，阮嘛意爱将这款的意象放伫阮的生命中间，也求上帝你引带阮。伫阮接续头前的道路，无论是国家所拄到的危机，无论是环境所带来的破坏，甚至是人精神上的需要甲欠缺，恳求上帝你亲自甲阮医治甲固守。特别阮嘛要为着大桥教会这青少年朋友伫因的考试，甲因头前的道路、认捌主的道路，拢学习会当跟对耶稣基督来认捌这个宝贵的福音。主，愿上帝你继续引带阮。当行伫上帝你各我的道路的内面，是带来真实的盼望，互阮的生命会当活出有生命的光彩。感谢阿罗主，阮将一切荣光归予主上帝，靠主耶稣的名，阿门。感谢主耶稣，感谢阮天灵的阿爸爸上帝，你互阮明白，搁活生命的真理，乃是爱阮会当活出，家己离去，去真实看到耶稣基督伫阮的生命中，搁活的生命，也带领阮，互阮通过你的话语，重新搁一摆带来生命的智慧。恳求上帝你引带阮头前的道路，也互阮伫起做大桥教会的使命的工课顶面。阮会当掠掉这个应允，就是伫大桥里，伫这个所在会当成做福音的出口。阮就常常掠掉这个异象，无论伫教会事工，无论是未来
福音活动的推动，阮拢恳求上帝你带领阮头前的道路，愿上帝你继续坚固伫你的教会内面的兄弟姊妹，每一个人伫环境的变化的中间，犹原常常用祈祷、读经、甲主理有密切好的关系，来建立阮甲主理各活的即款的生命。求上帝你将即款的应允常常赏赐互阮，也搁一摆带领阮同工要倒转的路站，拢得到主你的看顾甲平安。同心恳求，靠耶稣的名，阿门。好，谢谢各位。